请大家举起右手。我宣誓，我宣誓，我庄严的向华裔军旗告别。在二十年前，我完成了公民应尽的义务，度过了一生中最美好的青春年华，为国防建设做出了英勇贡献，时刻念头党和人民的召唤。若有战，招兵回；若有战，招兵回。有机会跟你说一声再见，因为也许就再见不到你。明天我要离开熟悉的地方了，要分离，我眼泪就掉下去。我会牢牢记住你的脸，我会珍惜。退伍不褪色，今后我将始终牢记自己是一名驻港军人，一定会传承和发扬驻军的优良作风。部队这五年的时间里锻炼了我很多，无论是为人处事的方面呢，还是在专业技能的方面。即将面临退伍了，就算回到了地方，但是我也会心系着祖国，心系着香港。虽然我们即将离开部队，但是一旦祖国需要，香港需要，我们会毫不犹豫再次拿起钢枪，保卫祖国，守护香港。